崔东山，你怎么不上来啊？哼，我不敢啊。我们好好聊聊，先讲道理，不会一开始就打打杀杀。再说了，真要打架，我打得过你？我就不，我怕热，是井底下凉快的很。你不认我是学生，可我认你是先生啊！哎，所以我打不能打你，杀不敢杀你。可你这一身杀气都快装满这井口了，我上去找揍啊！啊，你要是想耗，我可以陪你耗一晚上。这陈平安，你想干嘛？我怕你着凉。哪有你这样落井下石的？崔东山，我就直接问了，你会不会对李保平他们不利？我说了，你会信吗？不会。哎，那你问个屁呀！这小子难不成？这张出自县衙署的山川形势图，你是不是偷偷动了手脚？喂，你说什么？我听不太清楚啊。啊，那就是了。陈明，陈公子，陈大爷，陈老祖宗，我们无缘无故、无冤无仇的，能不能别这么不讲道理啊？稍微讲点江湖道义也行啊。离开小镇后，我们顺着图走了不足1尺长度，但这点长度却让我们一路磕碰，险些丧命。可自从遇到了你之后，一切都变得很顺。那是因为我们都走在你算计好的路线上，对不对？不管你到底是谁，不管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，你心机不纯，更对保平他们产生威胁，这绝对不行。陈平安，你不收我为徒就算了，但不能往我头上泼脏水啊！崔东山，我知道你下棋很厉害，开局就能想到收官，所以我索性把一切推回到最开始的地方，比如我们第一次见面。因此，我想清楚了一件事：我此行依据的山水形势图，真正的来源是县令吴渊和你。如今再想想，好端端的齐先生突然就走了，学熟的马先生又被人谋害了，而我莫名其妙成了小镇最有钱的人，一直到这场大隋求学。这盘棋的开局究竟在哪里？这当中究竟藏着什么阴谋？但我很确定，一切的谋划一定与保平他们有关，与齐先生有关。你编故事这么有才，怎么不去当个说书人啊？证据呢？好，崔东山，我问你，你说余禄身世可怜，可若他真的身世贫寒，怎么会拥有帝王家的容器？你是不是故意拿他当诱饵，让麻烦找上我们？余禄，别浪费了你一身气运。玉庙逢祠就拜拜，这是与山水结缘的善事。我实在无法想象，万一保平他们死在我的眼前，我会有多少悔恨。所以我一开始就说了，你我之间的墓碑只有一块。行，停！怕你！我崔东山对天发誓，绝不伤害李保平、李怀、林守义他们3个小屁孩。你是认真的？信我一回，我们这种人发的誓不能随便违背，否则就会道心蒙尘，不得好死。崔东山，我们第一次见面，你自称什么来着？糟了，崔禅，你刚才发誓的时候怎么不用这个名字？大黎国师秀虎是朝堂背后执掌风云的存在，百年来，他每次走出幕后，都会伴随一场腥风血雨。因此，我与他做了笔交易，担任大黎龙泉县一座新书院的副山长，为大黎坐镇山水气运。我离开的这段时间，你们好自为之。是。炼气境界15重，你不得正法，
在第9重的金丹境停滞不前。父亲是要传我正道契机。你可知为何世间有灵众生皆孜孜不倦追求人之皮囊？分明人的寿元短暂，躯壳最为孱弱。女儿愚笨。妙处只在一个字眼上：还。万年前，远古神灵居水为本，搓土为形，造就人族。人族供奉香火，神灵金身不灭。而神灵馈赠给人族一部分气运，反哺人间，形成一个循环。故而这天地间为人族体魄最坚神灵，一旦修行，登高极快。女儿从未听闻这些。后来人族登天一役，神道崩塌，天地规矩就变了。如今朝廷敕封的山水神奇，与远古时代的正统神道风正根本不是一回事。你弟弟聪明反被聪明误以为二者并无差别，愚不可寐。神人之间才是最契合蛟龙之属的根本大道。以有限形躯练无涯火幻，这便是万年前我们的祖宗家法。别觉得修为高就了不起，你吃水族果腹，我吃你们聚拢气运。那个占据一副远古蛟龙遗退的摧残，自然也能吃掉我。说到底，天地修行大生意，终究是有赚有还，才能长久。什么人，悄无声息闯入我的地界？哎，翠蝉，你这娃儿，年纪越小越作死。罢了罢了，自己的徒弟自己管，自己拉的屎自己擦。啊，没事没事，我就寻思着月色不错，来这里看看风景，不打搅你们。缩地成寸，走。嗯，怎么不起作用啊？哼，走。哦，你们也是蛟龙啊？儒家圣人的规矩，蛟龙在岸，见贤则避，遇胜则前，老朽不曾遗忘。善。见者机缘。啊！如此大的机缘，莫非您是那位？好凶悍的剑气！这是弄啥来？怎么，只准你们有帮手靠山，不许我家小平安有？外边的博弈都这么厉害了。老头子，说话最好放尊重点。虽说相逢是缘，但我暂时顾不上你们了。去。这是纸镜。这位老先生，真是儒家圣人吗？何止是一般的圣人，当今掌管浩然天下的儒家3位至高圣人，智圣、理圣和亚圣，以及眼前这位神像被逐出文庙，文章也成了禁忌的文庙第4圣。文圣。这回咱们是真的撞上神仙打架了。苍苍爷爷，可算不得英雄好汉。这话你说的不害臊吗？
看来小琪最后一趟是去了那里呀，真是难为他了。我去找了趟道祖，从那座莲花洞天采摘而来，能够助你离开此地，且不会惊扰天地大道，不用担心圣人探寻。你就不怕陈平安在我身边变得肆无忌惮，以至于变成你齐静春不喜欢的那种人？他的心性我心知肚明，而且前辈从头到尾护他在侧，我分毫不由。你这么看好陈平安？你说呢？他可是我的小师弟。可惜天地之间少了个齐静春。唉，想当年那个朝气勃发的少年，口口声声君子直道而行，宁折不弯，到头来，唉，你是陈平安的先生？目前还只是半个先生。你就不能先放我过去吗？陈平安如果打死了小崔禅，可不是好事啊。这我可管不着，你有本事先破了剑阵，再去跟我家小平安讲道理。破阵吧！你知道我是谁吗？知道，儒教文庙第4，文圣。好好好，我在世的时候本来就不擅长打架，如今只剩神魂，就更不济事了。你又是4座天下最会打架的几个人，几把剑之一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不纠结称呼。总之对我很不公平啊。那我就客气一点。哎，好好好，客气好，和和气气讲道理，那多好啊！请文圣破阵。齐先生，如果炎夏风铃的声响是偶数，我就忍一忍；可如果是奇数，我就出手。这是剑气。不合就先棋盘，算什么英雄好汉？齐景春跳来跳去，就找了你这么个平心做事的人。被剑气挨到，烧掉的不止这副金贵躯壳，而是老子的命啊！你这次要是杀不掉我崔禅就算拼着半条命不要，也要亲手宰掉你，抽魂夺魄，让你生不如死100年！这块雷不死印经，连中武境修士都无法打破。老秀才，齐景春，你们2个王八蛋，有本事让我崔禅彻底沦为凡夫俗子！我不信1到5伏2阶少年用出的剑气，就能打破这一口雷不死印经！我说你这么大岁数，怎么一点道理都不听？打不过就骂人，找笑。
隔绝了天地，我感应不到那沙徒儿的状况。再这样下去，咱俩能不能换个打法？放心，我这个要求，保证合你心愿。再来！妈的！哪怕是老子攀上石龙的惨淡岁月，也何尝不是逍遥自在？谁能让我如此狼狈？再坚持一会儿，我就能熬过去。只然我要你百倍奉还！他们绝不能出任何意外。绝不！最后一刀，全力出鞘！你下陈平安，你还欠我2000两银子呢！崔禅，等你大爷！进来！平安，你这个疯子！西方佛国精神楼汉鲜血会上的护身符，老子真是亏大了！你剑气如虹是吧？步步老挂是吧？都给老子起开！不好，剑气会先消耗完。放松经脉，便可心神安稳。慢，才是18庭最有意思的地方。那就收窄气府流转，让剑气慢下来。走！还有。天助我也！老头子，你当年在我神魂上的禁锢居然碎了，你也会出这种纰漏？真正天助我摧残，天无绝人之路！圣人教诲，一文在道。我崔禅是文圣首徒，齐景春的学问都是我教的。论儒家道统地位，我崔禅高出贤人君子何止一筹。不会杀你，要慢慢折磨你，改变你的心性，让你成为我的同道中人，让齐景春拜师收徒，到最后还是收了第2个崔禅。曲平安，当着你的面先杀李宝平，我要让你知道，他是因为你而死的。3道剑气也来不及了。我是修海山拳之人，哪怕迎敌3教祖师，切记我辈拳法可以弱，生生之势可以输，一身拳意，绝不可退。
魂不散，有完没完？甲子之内，你若再敢暗中作梗，我定让你跌落成凡夫俗子。大爷的，我好不容易攒起来的劲气，一分都不剩了。范迪海，我认输。宝平，转过身去。停！就是你呀！宝平，有机会你就跑，不用管我。小师叔，咱们后面有个鬼。小平安，我们又见面了。